来看台北市中山区有一个62岁公车司机，伊对这公车牌要离开的时阵，却去弄到一个堵路车的妇人人，对方当场死亡。这个司机员呢，就甲车驶走啊，经过警方调查，司机讲迄个时阵呢，伊是咧注意倒边的车况，妇人人是伫咧正边视线死角。 强调讲，伊毋是逃走。目前警方也先依照过失致死肇事逃逸罪嫌，移送检方侦办。公车到站停，搁再起行，车头前一个妇人人雄雄撞出来，司机未付停，甲弄掉，煞搁继续离开现场。那边有3车道，他在最外侧的车道的中间。人已经倒在地上，然后身上应该是有被车子碾过的痕迹吧。警方基步处理，倒伫涂骹69岁妇人人已经明显死亡。病亡者是隔来一个人伫台北生活，毋过甲囡仔拢真接联络。即个后生接到歹消息，真悲伤，为桃园赶来。小年夜才跟他一起吃过年夜饭，然后上个礼拜一也才跟他联络。我原本今天还要再打电话给他而已，就不知道发生这个事情。 这件死亡车祸伫台北中山区八德路2段，初2早起8点外，妇人人为后车门落车，伫人行道向前行几步，早落车道的时阵，就去20站的大都会客运41路公车弄掉。有听到有碰撞的声音，是不是？起步的时候有看右边吗？我们没有注意到妇人。 警方顺线调查，带回62岁姓李的司机，经过检测，伊无食毒、无啉酒。伊讲当时敢若注意倒边的路况，佮因为妇人人徛伫正边看袂到的所在，所以无看到才甲弄掉。虽然案发迄当时有听到声音，毋过想讲是人客物件落落，否认弄掉人逃走。即使他真的往右边看，或许他看到的是半颗头，甚至他的头发，很难去确认说那个人就是在我的车子的前面，因为他的角度已经斜了嘛。 再加上一般人不会觉得有人会走下来啊。面对员工弄掉人，大都会客运回应，司机工时正常，顶届休假日是2月28。不过对于专案表示遗憾，会派人慰问家属，专业配合警方调查，初步未甲司机处罚。与行人发生碰撞后，无停车查看，直接离去。后续将涉嫌依过失致死及肇事逃逸移送。姓李司机涉嫌过失致死等罪嫌，互警方移送地检署。后续原来有检方会持续查清楚详细案发的原因。记者采访报道。